不过这个王鹏飞明显的移动速度和进攻出拳出腿的速度和连击速度都很快啊，连续几拳一个低扫啊就移动再来打。相对来说乌马现在还没有做什么有效的进攻哦，话音未落一个高扫就出去了。乌马显得很沉稳。嗯，这个乌马有个外号啊叫痛苦制造者，看他今天能在比赛当中给王鹏飞制造什么痛苦。这场比赛呢双方的体重都是67公斤级啊，是今天比赛当中一场超级赛。我们看这王鹏飞啊还是一个移动战的这样一个战术啊，打几下跑然后再进来再打再跑。哦，一个王鹏飞典型的散打型的自由搏击选手。嗯，刚刚这个乌马这个摔挺有意思，借这个劲儿啊，一个王鹏飞往里近身的时候借这个劲儿，这个往旁边一躲闪，这是顺这个劲儿的把对方给顺过去了。这是一个典型的泰式带摔。嗯，哦，一个扫踢是扫在王鹏飞的手臂上，直接这个冲击力把王鹏飞给带倒在地。哦，这时候你看王鹏飞这个左肋下后背的这个位置已经是一片红肿了。乌马尔呢并没有，其实并没有踢多少腿。嗯嗯嗯，但是这个有效性和他这个。哦，这确实是啊，行家一出手便知有没有。你看啊，刚才也很清晰啊。对，王鹏飞一直在做，试图做一些移动迂回的一些战术，而且几次进攻你看都是打到那个乌马的防守手臂上。嗯。哎呦，这个乌马这个选手啊，一看，他在乌干达呢，成为乌干达英雄，确实不是。确实不是浪得虚名啊，实至名归啊，就像菲律宾有个帕奎奥一样啊，实力确实是厉害。一定的这个时间，随着这个大家的体能的消耗啊，嗯，然后我每一次进攻都是打在你的这个而且同样的力度并不大，打在你，让你乌马尔可不可以做一个就掉以轻心？嗯嗯，然后这个时候我再寻找机会。你看，又是不够。这乌马有点不为所动啊，你打我拳我挡住之后，我照样还是中段的扫踢或者高段的扫踢，我直接就抡过去了。你看王鹏飞的动作啊，也都是他可能也知道自己每一次动作都是在刻意的，好像在刻意的把动作的这个分量放轻。嗯，哦，你看这个乌马这个扫腿啊也很简单，就是几拳几脚几拳几脚，很简单，可是确实是很恐怖。面对乌马的严密的防守和林立的进攻，王鹏飞一直在做一些快速移动以及多面多点的打击，打完之后我再撤出来，然后你再往前走的时候我再进去。对，明显的这个乌马呀在追击速度啊赶不上王鹏飞的移动速度。哦，这个蹬腿确实是这放胯放的疼。是一个就是王鹏飞一个组合之后出高扫的同时，乌马对他支撑腿的一个破坏。嗯，好，这个第二回合呢应该说王鹏飞这个移动的还是挺迅速乌马呢也没有跟上双方还没有真正展开这种换拳换腿的动作。我们看王鹏飞能不能在自己的这通过自己这种多点多线的是一个王鹏飞退的过程当中，我们说王鹏飞退的没那么远，没想到没那么快，这个乌马追击也很快啊，追的同时一个后腿的直线的蹬腿把王鹏飞蹬倒在地。好，王鹏飞目前来说呀确实是有移动，但是这个进攻呢只能给乌马造成一定的骚扰，没有实质有效的破坏和干扰。这就看王鹏飞能不能在自己灵活的这种步伐的变动转身的腾空腿法。哦，这是连续两个固定的底气之后一个带摔。看这乌马这发劲发得很脆，即便是在摔法的时候一点都不拖泥带水哈。其实呢看乌马打王鹏飞啊，这乌马心里也打得并不是很舒服，
因为眼前这个打不着，在不停的移动，不停的晃动，打不着。而且，王鹏飞的进攻的速度也很快。嗯，啊，你看刚才这乌马抬起自己腿，这是什么意思？我跟王鹏飞说，怎么样？我这腿硬不硬啊？好，你看这时候两人在找机会啊，互相都没有做动作，这十几秒，哎，好，王鹏飞还是三拳开路。然后又是一动，其实你看，我们知道这个王鹏飞在往自己的左侧移动的时候，一定程度上能够卸掉乌马这个小腿的力量。因为从第一局开始，我们看到王鹏飞好像已经知道这个乌马比较重的腿，就是这右腿的小右小腿，所以我们看到王鹏飞在移动的轨迹就是往这个绕着这个乌马这个扫踢的这个角度在走，嗯。就是过了他这个乌马这个发力的这个劲儿，再往后走。好，这个回合的比赛呢还有一分钟。你看啊，应该说乌马打王鹏飞啊，确实挺难受，打不着对手。这个王鹏飞呢也想进去，可是呢进不去，也在进的过程当中。这乌马这个扫腿啊，这个直线腿法都很有力度，打在自己身上，明显的这个胳膊呀，也承受不住。而且面对像王鹏飞这样的选手呢，乌马呢，自己的有些动作可能发不出来力量，嗯、因为这个王鹏飞的移动速度太快了。嗯，确实这场比赛有点大炮打蚊子的感觉哈、啊。这个每一个炮击的力量都很重，而蚊子呢移动太快，这个目标。这个落点不清晰，后扫踢，王鹏飞的移动很及时。嗯，好，比赛马上就要结束了。